我们可以看到，去年美国要求阿斯麦尔要抵制中国嘛，所以中国大陆就提前购买。阿斯麦尔目前总共卖给中国这个深紫外光机 DUV 总共405台，已经成交了，中国已经付钱了。结果美国现在竟然要求阿斯麦尔不得提供售后服务，不得提供售后维修，要阿斯麦尔公开去违反自己的合约。他急了啊，为什么急了呢？因为各位，我来跟你讲一下美国的经济，你就知道。那另外，你看他又来施压这个阿斯麦尔，那也是完全做一些非常理的要求啊。他说阿斯麦尔啊，我们可以看到去年因为美国要求阿斯麦尔要抵制中国嘛，所以中国大陆就提前购买啊。阿斯麦尔目前总共卖给中国这个深紫外光机 DUV 总共405台，已经成交了，中国已经付钱了。结果美国现在竟然要求阿斯麦尔不得提供售后服务，不得提供售后维修，要阿斯麦尔公开去违反自己的合约。你想想，这是什么霸道国家啊？你了不起就是叫他说你以后不要卖给中国啊，不止这样啊，他急了啊，为什么急了呢？因为华为接下来今年啊 P70 出来之后，据传下半年可能 Mate 70 Pro 也要出来了，那到时候会变成5奈米啊，美国感到头痛啊，头皮发麻啊，说你用 DUV 怎么做得出5奈米呢？美国难以理解啊，所以他要进一步要求阿斯麦尔，你 DUV 不能够提供中国维修啊，不能够提供售后服务啊，世界上有这种逻辑啊，你这个是霸道国家啊，你怎么可以叫人家公然违约呢？那如果中国的公司去告阿斯麦尔，请问那个赔偿金你美国要出吗？你去想想这是什么国家啊？那我跟各位讲为什么会这样啊？因为美国真的慌了。所以现在几乎是什么事情都扯到中国啊，所以我们金灿荣教授也看不下去了，他在头条写了这一个啊，他说美国大概精神分裂了。去年7月16，那个时候中国经济复苏不好，那外资投资低迷，那《纽约时报》就说中国上半年出口迅速回落，会拖累世界经济。结果今年3月13，他说中国的出口迅猛增长，使各地的就业受到威胁，会拖累其他国家的增长。你有没有看到啊？同一个报纸，去年7月、今年3月的报道完全相反。中国你复苏太慢了，出口减缓了，你会拖累全球经济啊。那今年3月变成中国你复苏太快啊，制造太多啊，卖到全世界，你冲击到全世界的经济啊，中国怎么做都错，就是这样啊，这就是美国啊，这种话只有他说得出来啊。我跟各位讲，也不是只有《纽约时报》啊，像小弟啊，订英国跟美国4个主要的财经报纸啊，《华尔街日报》啊，《彭博新闻》这美国的。英国《金融时报》《经济学人》都是这个论调，去年都在讲中国完了，那今年都在讲中国完了对全球经济也是有害，那今年呢？中国崛起太快，对全球经济也是有害，反正都是有害，这就是这英美的媒体的论述啊。为什么会这么奇怪呢？我们来看了，这个是有根据的，亮哥讲话都是实实在在的。这个就是彭博，你看彭博啊，到了2023年 ，FDI 就是外来的投资大跌啊，所以彭博那个时候就说，你看这个外来的直接投资啊，中国大跌啊，所以中国经济完蛋了，那全球经济也会受到拖累，这是彭博的论调啊，这个是彭博今年的论调啊，他说中国你看那个制造业成长的这么快啊，这个会冲击到全世界的经济啊。制造业成长这么快，那怎么得了呢？这也是彭博啊。
华尔街日报就开始登了，说特斯拉完蛋了，特斯拉完蛋了，它要引起全美国的注意。那个曲线图就是特斯拉的股价图啊，你来看特斯拉的一个实际的状况，你就知道了。它今年第一季它的实际的销售量就跌下来了，然后它的利润，你有没有看到？2022年第一季它的利润还19.2%呢，现在呢剩下8.2%。为什么？因为你没有什么创新啊。你凭什么给人家卖那么贵？你这次就真的碰到对手了嘛？你就碰到比亚迪嘛，还有一大堆啊。最近小米也出了跑车啊，一大堆啊，蔚来汽车啊，一大堆啦。就你碰到对手了，你现在才突然发现，人家中国的电动车根本就没有要赚那么高的利润啊，所以卖得下叫啊。这特斯拉就不知道怎么办啊，就是这样啊。那你再来看这个叫美国股市的七仙女了。高科技7大公司，你有没有看到跌到下面的就是苹果跟特斯拉？苹果不敌华为手机嘛，特斯拉不敌比亚迪嘛，很简单就是这样嘛。那你有没有看到上面那5根线啊？就美国剩下的5大公司，基本上有4家都是互联网公司啊。哦，我们讲这个 Meta 哦，然后亚马逊。微软还有 Alphabet 就是谷歌嘛 ，Meta 就是 FB 啊，就是脸谱啊。唯一一支例外就是 NVIDIA 英伟达它还有做图形晶片啊，不然你这里可以看到美国的制造业是节节败退啊。所以我们从这里就看到一个趋势了，说美国啊看到中国的经济的重新的崛起啊，那逐渐它的制造业。目前已经看到了新3样，在进入了世界的市场，逐渐成为主流啊，包括太阳能电板，包括电动车，包括电动车的电池啊。美国心慌了，不知道该怎么办，而且他前面一直打科技战，华为也没有被他打下去，又像浴火凤凰一样啊，从去年8月29号推出了 Mate 60 Pro。今年要进一步推出 P70跟 Mate 70 Pro， 所以美国面对这样的一个情况，他已经慌了。结果呢，没有想到自己的国力日衰啊，东升西降啊，这个双方的经济的消长越来越清楚，又想要拿出霸道逻辑，要求他的欧洲的盟友们要跟进啊。可是显然这一次美国在欧洲。在东南亚都已经踢到铁板了，所以我们在这里做个简单结论啊，就是霸道逻辑、霸权逻辑在这个世界上不可能成为主流啊。像中国大陆这样寻求共同发展、寻求多方面来共赢啊，才是我们应该追寻的正道。今天就讲到这个地方，感谢各位的收看。